什么叫做白昼之夜，这白昼之夜到底是满足艺术家的还是满足大众的。之前有参加过白昼之夜，然后对于这个活动形式觉得非常有趣，然后也非常好奇，想要了解背后怎么在就是策划这样一夜限定的活动。夜这个东西就是不同于白天，不同于日常的轨迹。我的想象是它稍微有点叛逆的，稍微有点脱离常规的。所以在我那天去看白昼之夜这个活动的时候，我觉得比较没有爆炸性的那种脱轨的行为。这个议题啊，针对城市，针对这个历史文化背景，它是从法国巴黎开始，然后它来到我们台北，在亚洲，在台湾这样的城市，跟在美国、在欧洲有什么不同？我们有我们自己的人文地景，有我们自己的文化地景，甚至有我们自己的既有的夜间文化，这些都是空间和时间中的议题，希望可以试图去找出更具台北性的白昼之夜的新地点。每一个城市的国际大型活动，它牵涉到的范围以及它的目标主轴都不一样。那我觉得，白昼之夜是一个属于艺术家跟城市的主题。就艺术的形式来讲，白昼之夜它会有非常多类型的艺术形式，是一个很多元的地方。一个城市里面最重要的活力的元素就是建筑、街道、商店，还有这个东西创造出来之后就人群嘛，它会形成有趣的区域。那我们如何把这东西把它连接在一起？还另外的话，就它必须要去解决城市的某些问题，对于不同的社群、不同的那个性别的一些问题。我觉得更关键的是它产生的都市扰动，像这个庆典一般的，全部人都一起上街头，占领街头，可是是为了是一件开心的事情。我觉得成为都市扰动的人的话，白昼之夜是一个非常非常令人吃惊，也非常令人期待未来可能性的一个活动。借由创意发散跟收敛的过程，找到了一个跟白昼之夜主题跟精神很扣合的概念，然后也把艺术在台湾求生存的这件事情摆进去。我们都觉得艺术家已经是快濒临绝种的动物，美术馆、公家机关豢养这些艺术创作者，然后他们在所谓的 官方的展馆里面去被富裕出来，所以在这一天艺术家必须被野放到大自然去，因为艺术应该属于街头，最后把观众也定义成艺术家。关于时间，我们有个不同的想象，是朝向两年到两年半的准备时间。在前面他可以用各种小的案子，比如说艺术家驻村，比如说工作坊计划，比如说戏剧的剧场的这样的一个系列的这样的一个计划的，那么花一年到一年半的时间做调查、做召集、做重演的练习，这样可以解决某一些预算上面的不足的这个问题。那另外一方面是说，如果有驻地计划，它有更好的生产性了。所以大型的活动，尤其在夜间，光它就是一个重要的存在的一个角色。它其实并不是主角，但是它却又非常的重要。运用光当作一个手法，或当作一种介质来诠释这样子的一个议题，怎么样用这个配角来让主角更加的鲜明。这组在讨论的时候，其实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切入点，就是说光像是一个导览员，或者说光像是一个很重要的媒介，它怎么样让这一些艺术品乃至于这整个活动可以顺利的进行，然后被看见。其实我有一个很大的概念上的翻转，市民参与呢，
并不是为了某一些数字上面的累积跟计算，而是说街道公共空间的重新想象，人群的重新的聚集。那么究竟透过什么样的艺术界面可以创造出一个不同的在白昼之夜呢，一个夜间的世界啊，夜间的城市的一个重新想象。我觉得 Idea 台北是一个很棒的概念，那我这个城市很多人都会有抱怨，很多人都会对于市政有很多想法。它是一个把公共议题借由艺术创作为媒介，然后再回归给市民以及这些城市的管理者的一个很棒的一个平台。我觉得 Idea Taipei 是一个由下而上的公共政策不断凝结的一种过程。